如果近期你也遇到咽喉发炎，就是所谓的这个咽干，然后吐的这个痰是黄色的，流鼻涕，然后咳嗽的话，那么这期视频你一定要看到底，因为这个是作为我近几年的一些心得体会做的一些分享，这个全程没有广告，大家可以放心观看。而且，因为我自己不是医生，只是从我自身，最近几年，就是从2020年到现在这几年，就是每年，有的人会把这个东西叫做感冒、流感、甲流什么的，反正就各种各样的名字，挺花里胡哨的。但是发生在你身上的这个症状，基本上每年可能都会出现1到2次，特别是换季的时候，尤其是在北方城市，春夏秋冬，从冬天换到这个春天，换季就很容易出现这个最简单的就是大家口中的这个感冒，包括我自己，就现在这一周，我从周3的时候，就是我这个位置我感觉到发炎之后，我第一件事就想到的是，先喝这个阿莫西林，拿错了，是这个，就是喝这个阿莫西林。它现在我妈买的是这个石林牌的这个阿莫西林胶囊，反正就是我小时候喝阿莫西林都是白云山的，我喝了一个，就周3晚上我感觉这样发炎的时候，我就赶快喝了一个阿莫西林，因为我最近这段时间晚上老是睡得没有那么好，就可能熬夜比较多，我自己已经感觉到了。因为在我这个咽部发炎的时候，我在上一周的时候，我已经去做了刮痧拔罐，我想到说是预防一下这个上火，但是没想到周3的时候就这个位置发炎了，我就先喝了阿莫西林，喝了1颗，我喝了1颗以后，我周4的时候我就预约了这个刮痧拔罐，因为中医调理它也很牛的，我想的是先从这个体内去把这个火气先去排一下看一下，结果怎么样。然后周4做完刮痧拔罐以后，感觉是好了一些，但是感觉又像是没有完全好。到了周5的时候，感觉嗓子干的，就感觉嗓子里边就像是有土一样。大家知道那种感觉吧？感觉像是土进了嗓子一样，就是还是处在这个咽喉发炎的这个情况。我又喝了个阿莫西林，我喝了个阿莫西林以后，我硬扛了，就在这个时候就到了这个周5这个时候了，我硬扛。我到了晚上，我感觉就是这个鼻子里边，你往出就是呼这个气的时候，感觉呼的是热气。其实这种情况就还是上火的这个情况，我有点扛不住了，因为我这个时候我就觉得刮痧拔罐可能这个火是去不了了，因为我就喝了我家里我妈经常备的这个黄蝶上清片，就这种的，一次喝了6颗，然后到了昨天周6，我又喝了6颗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1、2、3，看1、2、3、4、5、6，1、2、4，这喝了12颗，今天早上喝了6颗，昨天早上喝了6颗，空腹喝的。喝完之后，就是去卫生间的这个次数多了。本来想买这个火龙果吃的，我想说是吃点这个红心火龙果，就是对这个去火有帮助。但是我最近一看它这个价格还是挺不美丽的，然后我就没有买，我就买了蓝莓和草莓。其实这个东西对于这个病情治疗它是没有什么帮助的啊。然后就到了今天一天，就是从昨天晚上开始，今天是周日嘛，就从昨天晚上周6的时候，感觉到开始咳嗽了，就是它有这个轻微的咳嗽，就咔咔咳嗽，但是咳嗽没有那么严重。因为我今年出现这个情况的时候，根据我过去几年，从2020年到2024年，我每一次就一年它换季可能就会感冒，春天可能会感冒一次，到了秋天可能又会感冒一次，这个都变成这个固定循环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因为我平时我都很害怕这个就是上火的，我都会喝一些这个临堂的这个绿茶呀、乌龙茶，去帮助这个身体达到一个平衡的一个状态。但是很苦恼，还是咳嗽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每次它都像是有一个循环，你先是咽喉发炎，你喝了阿莫西林，咽喉不发炎了，然后又上火，你又喝这个去火的药就比如三黄片或者黄连上清片，你喝完以后它不上火了，它也开始咳嗽了，咳嗽就是你这个感冒的一个终结点，你能拖吗？我过去几年，
我遇到这个情况的时候，我买过这个枇杷，就这个水果，买过这个枇杷，然后买过这个枇杷秋梨膏，我尝试用这个药物去代替，就用这个食物去代替这个药物，管用吗？不管用，结果是越咳越严重，最后扛不住了，然后我就买的这个可露，就这个药，这个我今天晚上刚买的，我喝了一次了。就这个药，这个它上面有写的，最后我会放张图片，它写的是运动员慎用。我这个大约是从2020年开始，就是我那次咳嗽比较严重的时候，医生开的这个药，我就记住这个药了。我就记住这个药了，因为这个药它治咳嗽真的是蛮管用的，只要你不是运动员，它都是基本上喝个1瓶2瓶，就能把这个咳嗽给解决了。然后我中间漏了一点，就是从前天晚上，就是从周五晚上开始，还有就是昨天晚上。流鼻涕，就流那个清鼻涕。我周五晚上的时候，我流鼻涕，我妈妈她给我拿了个这个药，这个叫能看到吧？就是这个叫埃阿卡黄敏胶囊。然后我周五晚上的时候，我喝了一颗，感觉身上有精神了，然后鼻涕不流了，我以为好了。周六的时候，我就昨天早上去剪头发了。我回来之后到了晚上，白天的时候还好，还没有流鼻涕，还没有那么严重。到了晚上的时候，这流鼻涕又严重了，就是流清鼻涕，哗哗一直流呢。这个时候2种方法，我第一种我用的是这个就是这个清鼻器，就是这个高山海水，就是你擦往鼻子上一喷，就是洗鼻子的。这个大家网上一搜一堆呢，就是它里面有这个野水清鼻呢。因为有些它也是有这个鼻炎的问题，它可以缓解，就是让你这个鼻子不会堵住，达到一个疏通的这个作用。然后昨天晚上本来我说再喝这个阿卡黄敏胶囊呢，我先是用那个就是人工智能我查了一下，他说这个是复方药，我看了下好像就是我只是现在有鼻涕了，没有别的症状，所以我就没有喝这个，我又换了一个，我换了个这个是我家也是我妈买的，这个叫这个药就叫这个叫雷蒙辛阿玛美鳞片。你看一下它这个适用症状，这个是我给大家静止，你看这个我也只喝了一个，它这个是用于普通感冒或流行性感冒引起的发热头痛。我首先我没有这个发热头痛这个问题，因为这次它上火的时候我就及时治疗了，四肢酸痛有一点就感觉浑身有点疼。这个有一点，打喷嚏有，打喷嚏、流鼻涕、鼻塞、咳嗽、咽痛，后面1、2、3、4这4种症状我都占了，我喝了一个，我就昨天晚上睡觉之前喝了一个，我没有再喝，因为它这个我觉得这个药，它是这个流鼻涕还可以，昨天晚上就喝了这个一个，这个鼻涕不流了，但是咳嗽的话，我们这种药来的太慢了。实话实说呢，来的太慢了，我就喝的这个就这个是我自己在益城县这个当地这个药店买的，它平时这个价格卖28.5块，周六周日88折下来，本来它应该收我25.08块呢，他收了我25.1块，多收了我2分钱，但是没有关系，因为人家去了人家那个药店没有，人家从别的药店给我调过来的，我买了个这个，我咳嗽我是喝的这个药，我觉得是比那个太极吉之糖浆比那个药稍微好很多。因为我有一次我印象很深刻，因为每一次感冒其实就是人的这个身体，你不分这个感冒大与小，你只要是遇上了，都很头疼。你先是咽喉发炎，又是上火，又是流鼻涕，这些症状都治好了，最后变成咳嗽了。所以说咳嗽还有咳嗽的药，喝完以后才好一些了。这就是我给大家分享这么多，包括就是就在我就是这个咽喉特别干的时候，就是这个属于咽喉肿痛干的时候，我觉得喝这个普通的水都已经没有什么多大的效果了，我就喝的是这一个东鹏的这个补水蜡，就是它就是补充这种电解质的，还有一个是元气森林那个外星人，因为这个就是我游泳的时候我经常去喝这些就是补水的这个饮料，因为很多人他就是遇到这个情况他就会直接去
打点滴这输水，因为它输水的话，它也是输的这个是盐水啊、葡萄糖这些。我怕疼，大家知道吗？我不想打那个点滴，我怕疼，我也不想打针。我觉得这个就是对于我来说，遇到这个情况做的一些简单的分享，因为它这个就属于这个，怎么讲呢？属于不严谨的这个分享，这个不属于医疗科普。我也不是医生，希望就是平台看到我这个 vlog 的时候，不要咔一下打上这个什么医疗推广什么的。这些药都是我自己花钱买的，也就我今年30岁，就是比较适合我这种体质。你像这个可鲁这个药，我不是说就是说给他打什么广告的，因为是我自己亲自用了，就是最近就是从2020年到现在。把它拿过，不然大家会以为我在打广告呢。就从2020年到现在，这个4、5年时间，我每次咳嗽，只要咳嗽了，我也不会犹豫了。只要你开始感觉到咳嗽，我就会去买这个药。我这个药我今天买了2瓶，这个就是有的时候这个咳嗽它是白天，有的时候你感觉咳嗽没有那么严重，是到了晚上的时候这个咳嗽它会变得很严重。这个就这相当于是白天你工作呢。这个身体这个细胞修复，它在休息呢；晚上你休息呢，它在工作呢。它就是一个这样的这个原理因为这个怎么讲，这个就是可鲁这个药，别人我不知道，就是我自己喝过是管用的。然后我妈妈56岁，她喝过，她只要咳嗽了，她喝这个她也是管用的。还有一个就是我以前谈的这个对象，他大我几岁，他有一次感冒，我们去安徽旅游的时候。我给他买过，他喝了也是立马这个咳嗽就好了。基本上咳嗽如果轻的话，你喝1瓶就好了；咳嗽重的话，可能得喝2瓶。基本上就是我的一些分享。我再给大家做个总结，就是如果说你感觉到这个咽喉肿痛，就是咽喉不适，感觉发炎了，第一一定要喝阿莫西林，只要你对这个阿莫西林不过敏，就是可以喝的。先喝阿莫西林，然后再去去火的话，你可以选择去喝三黄片或者黄连上清片，哪个牌子的都可以。然后如果说你实在不想喝这个药的话，你可以吃这个红心火龙果，一定是红心的火龙果，多吃一点，排便把这个火能排出去，然后去做刮痧拔罐，先把这个火给去了，然后先把这个消炎止住。你止住完以后，它可能会流鼻涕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看我刚才我给大家分享的这个药，就是这个什么雷蒙辛，它这个药就是流鼻涕可以的。我昨天晚上喝了一个，还有一个是这个阿卡黄米胶囊，就是我一样喝，我周5喝的是这个，然后周6喝的是这个，我就一共喝了2颗，把这个鼻涕止住了，然后再加上这个就是这个医用盐水吧，就是这个清鼻器，这个就是很多牌子它都可以，就是往鼻子上一喷，它有助于缓解这个鼻炎，也有助于就是这个鼻子不会堵塞。这也是我最近几年遇到这个情况自己琢磨出来的。最后就是喝这个可乐，我自己包括我妈妈还有就是我前女友，她喝这个都是管用的。这个因为你如果说现在你去药店买药啊什么的，那些店员他给你推荐的药不是说适合你，他只会推荐他挣得高的提成高的这个药会推荐给你，往往可能这个效果不太适合你，所以说你要根据自己的这个症状，你看一下你这次这个生病。就是一般这个换季都会得这个感冒呀什么的。你这次生病，你从咽喉发炎，你到这个去火，然后你到这个咳嗽，你用的什么药？你把这个药你记住，下次再出现这个情况，你还用这个药，基本上就是100%它是可以治愈的。千万不要说这次用的这个药治好了，下次你再出现这个类似的情况了，你去换了别的药了，他可能写的他治这个功能，因为他治的这个功能太多了，他可能。他一下找不到你这个身体的这个要害，所以说你这个治疗这个过程就会被延长。反正可能你看像我周3、周4、周5、周6、周日，好家伙，到今天来说这都有5天了，这都5天时间了才好了，我这才恢复了90%了。所以说就是属于一个简单的分享，就是对于我来说，我这个年龄30岁这个年龄出现这个咽喉发炎、吐黄痰、流清鼻涕、鼻子冒热气、咳嗽，
我用的是什么药，我用的是什么样的方式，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分享。希望平台看到以后千万不要给我打标签，不要说是我这个属于这个医疗科普啊什么的，不是，这就是我的一些生活分享。这些药这些东西都是我自己完全购买的，也没有任何带货，也没有任何广告推荐，就是希望大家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，能给你，如果说你也当前遇到这个病情了，遇到这个情况了，能给你提供一定的这个参考，最终是以你去看了医生为准。是我这个视频的 vlog 建议的就是，你不想去看医生，只想自己研究研究这个病怎么治的，哎，那你可以看上我这个视频，给你做一个简单的参考。哎，这就一说了15分钟，希望对你有用啊！这个就是我的怎么说呢？祝你健康，真的健康很重要。健康在你健康的时候你感觉不到，在你不健康的时候你就能感觉到。健康才是活着的第一生产力，好身体，保持健康最重要。